大家好，今天来分享一个龙马的故事。龙马是天上的一条龙，因为触犯天条被打入凡间，变成一匹马，护送唐僧一行人到西方极乐世界去取经。因为任务圆满达成以后，他们回到京城的这个马厩休息。这个时候旁边的马一直追问着龙马说，龙马，你是如何办到的？怎么能够达到西方极乐世界108000里路呢？这个时候龙马徐徐道来，他说，其实我们每天做的事情都一样，我们都是走100里路。旁边的马说，哪有，你是到西方极乐世界108000里耶，我一直在这里，我哪有做跟你一样的事情。龙马这个时候又说，我们一样每天都走100里路，只是我往西方极乐世界去走，而你围着那个磨一直磨，磨了10年你还在原地，所以我们每天做的事情是一样，可是结果大不同。这个故事就是在跟大家讲，大家要专注对自己有帮助的事情，不要浪费时间在做没意义的事情，围着那个没意义的事情做了10年你还在原地呀。